你的眉目笑语使我病了一场，热势退尽，还我寂寞的健康。如若再误见，感觉是远远的，像有人在地平线上走，走过，只剩地平线，早春的雾迷蒙了。所幸的是，你毕竟算不得美，美，我就病重，就难痊愈。你这点才貌，只够我病19天。第20天，你就粗糙难看起来。你一生的华彩乐段也就完了。别人怎会当你是什么宝贝呢？蔓草丛生，细雨如粉，鹧鸪幽啼。我将迁徙，卜居森林小丘之周，静等那足够我爱的人物的到来。